有所15 Pro 和 PM 外置盒子挂尿袋这个事情，回答几个大家的疑问。第一个是这个蓝牙的问题，关于蓝牙关掉之后能不能打电话，会不会占用蓝牙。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连接的盒子，我们现在是有 5G 的状态，蓝牙 WiFi， 蓝牙是关着的，并没有打开哈， WiFi 也是关着的，它是不占用的。我们来试一下能不能正常打电话，现在我手里这个电话接通哈。喂喂喂喂，听得到吗？接一下电话试一下啊。它是显示归属地，显示号码的，现在的这个状态。挂断了啊，仍然确认一下，是没有连接 WiFi， 没有连接蓝牙，可以正常打电话。不连 WiFi， 不连蓝牙，能不能正常上网？上网没有问题，网速很快，相当于100兆的宽带。搜，随便再问。都是 OK 的啊。第二个问题是关于这个背夹是不是只能放在手机后面，能不能放到包里，能不能放在口袋里，或者能不能放到他的口袋里。我们来测试一下实际距离有多远啊。我现在拿着这个背夹走远，手机放在他的手里，手机给你，然后待会儿他给我打电话。我们现在开始走啊。OK 吗？ OK 吗？米上的一个距离了，试一下打电话。现在已经接通电话，通话正常，直线距离现在300米左右。测试一下能不能正常上网，一边通话一边上网。上网正常，兄弟们，没有问题。感觉盒子装口袋里跟无锁没什么区别。这么远的距离通话还没断，可以解锁真的很稳，体验效果不错，比预想的完美很多，目前非常完美的方案了。最后一个就是兄弟们关心的这个耗电问题，这个盒子能用多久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在这个蜂窝网络里面是可以显示和当前 DB Link 当前状态，现在电池73%。然后昨天下午我开始用的时候，这个盒子的显示状态是77%，就相当于一天的时间掉了4%。所以不论是理论还是实践，半个月以上绝对没有问题的。关于这个外置盒子到底能不能用，目前在不伤机的状态下，我个人是比较推荐尝鲜的小伙伴是可以试试的，毕竟现在价格是很香的。当然有钱的忽略我这句话，你随便买国行或者港版都没有问题哈。但是这个盒子现在唯一的缺点就是单卡，一张卡哈，双卡的小伙伴可以考虑15 Plus、14 PM 都是没有问题的。男孩子实在没地方放了，毛哥有个建议，送个裤衩给你们。防盗王裤衩。